这是一部极其下饭的恐怖电影。男人往公寓的水箱里扔了一具女尸，毫不知情的住户们喝着用着尸水生活了2个月。有人刷牙时从嘴里发现了头发丝，有人洗衣服时发现衣服竟越洗越丑，更有甚者在米饭里吃到了手指。然而粗心的大妈还在大口大口的往嘴里送。故事发生在一所老旧的公寓内，翠花是一名中介，同时也是这里的一名租户。这天，一个貌美如花的女人敲开了她的房门。翠花本以为她是来租房的，可女人却说她是来找阿呆的。好心的翠花带着她来到了阿呆的房间。阿呆是个哑巴，用手语比划着问翠花有什么事。女人问阿呆是不是在卖什么东西，翠花立马明白了他的来意，说没错，阿呆就是个卖快乐丸的，然后就用手语转告阿呆。可女人却忽然说自己没钱，可以用自己的鞋子做抵押吗？翠花如实翻译，阿呆瞬间明白了女人的意思，看着她修长的美腿以及漂亮的脸蛋，脸上随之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翠花立马意识到这是交易达成了，便识趣的离开，并顺手关上了房门。交易前，阿呆先让翠花转过身，然后从衣柜里拿出了一颗快乐丸。女人瞬间就像看到了救命药，伸手就要去拿，可阿呆会这么轻易的给她吗？说好的交易当然要先给钱后拿货。于是3分钟后，女人流下了委屈的泪水，一股怜悯之情瞬间涌上阿呆心头。看女人也是被逼无奈，便决定下楼给她买点吃的。可殊不知自己前脚刚走，女人就翻箱倒柜了起来。最后果然在鱼缸里发现了一整瓶快乐丸。阿呆回来时，看着被翻得乱七八糟的房间，当时就想起了那句至理名言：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。他在衣柜里找到女人，让她把快乐丸交出来。可女人也是个狠人，直接全给塞进了嘴里。结果争抢中，一个不小心全给吞了下去。快乐丸这东西一次性吃多了是要出事的。果然没一会儿，女人就开始吐出血水，然后躺在地上慢慢没了动静。阿呆见状瘫坐在地上，久久不能平静。报警是绝对不可能的，因为自己就是个卖快乐丸的，但又总不能和尸体住在一起。于是他就把尸体给扔进了天台的水箱里。男人把一具女尸扔进天台的水箱，回来后本打算清洗下身上的血渍，可一想到自来水就是来自那个水箱，他果断选择放弃，然后就躺在床上睡起了觉。可睡着睡着，忽然感觉有水滴到脸上，结果一睁眼就看到女尸正站在面前。好在这只是一场梦，接着他就打开音乐缓解情绪，可听着听着他又仿佛看到了那个女人。尽管他的身体已经开始溃烂，可伴随着音乐，阿呆并没有感到很害怕，反而有了想再快乐一次的冲动。另一边的翠花正在刷牙，却忽然从嘴里抽出了一撮头发。她拿着头发去找房东理论，抱怨自来水不干净，可房东却表示自家的水干净到可以直接饮用，一定是翠花平时不注意卫生，把头发弄到了水管里。看房东如此不讲理，翠花也懒得和他理论。可接下来的几天，女尸已经彻底腐烂。渐渐有人在洗衣服时发现，无论加多少洗衣粉，总是越洗越臭。还有人洗澡时有头发冲到身上也没有察觉。更离谱的是，这个大妈用自来水蒸了锅米饭，粗心的她完全没有注意到碗里还有根腐烂的手指，一边大口的吃着，一边寻思着今天的米饭怎么还夹杂着肉味。而另一边，女士对阿呆的骚扰也更加频繁了，甚至还会直接睡在他身边。每次阿呆都被吓得一激灵。又过了几天，翠花又刷牙了，可这次她却从嘴里抽出了一块类似皮肤的组织，然后就接了一杯掺杂着肉渣的水去找房东理论。可半路上却总感觉身后有什么东西在跟着她，回头时又什么都没有。殊不知再转过来时，女鬼就站在她身后。不过女鬼并没有加害于她，可能只是骚扰阿呆，让她有点厌烦，出来找点乐子。翠花端着那杯水让房东闻闻是不是有股怪味，可房东闻了一下仍然死不承认。眼见她如此睁眼说瞎话，翠花非让房东喝了这杯水才肯罢休。可没想到这房东也真是个狠人，直接一口给闷了。翠花只好作罢离开。可没多久，另一个租户就又在水里喝出了一个指甲片。这是一部你不该独自观看的恐怖片。男人听着卫生间里诡异的水声，被吓出了一身冷汗。因为不久前他把一具女尸扔进了天台的水箱里，之后女鬼就经常骚扰他。可起初他并没有怎么害怕，甚至还感觉到了一丝快乐。可这次女鬼貌似要玩把大的，只见大量血水从卫生间流出，一路流向了旁边的衣柜。阿呆颤颤巍巍地走上前，刚要打开柜门，阿呆被惊得说不出话，女鬼则面目狰狞地转向了他。阿呆被吓得无法动弹，可女鬼却缓缓伸出了一只腐烂的手。与此同时，公寓里的一名租户竟从自来水里喝出了一枚美甲片。翠花看到后，立马回想起先前来找阿呆的那个靓妹，难不成他已经死了吗？翠花带着几个邻居来到天台查看，可几人的胆子都特别小，谁都不敢上前查看。忽然，水箱的盖子被一股怪力打开，几人瞬间被吓得跑了回去。翠花用胶带封住了所有水管，一个邻居当时就要搬走。身为中介的翠花不能眼看着租户一个个的搬走，便决定再次去天台一探究竟。结果刚巧碰到了掀开水箱的阿呆，原来他被女鬼骚扰了几次后，也担心尸体被人发现，便上来转移，可不巧被翠花撞上，于是趁着翠花上去查看的时候，直接把她给推进了水箱。翠花被女尸吓得拼命往上爬，可阿呆却再次将她按进水里。就在她快要窒息的时候，一旁的女尸忽然睁开了眼，然后一把阿呆给拽了下去，而翠花则趁机爬了上来。阿呆被女鬼死死的缠住，尽管他拼命的挣扎，可最终还是溺死在了水箱里。很快警方就赶到了现场，将2具尸体从水箱里捞了出来。租户们简直不敢相信自己一直在饮用的竟然是尸水。当房东看到腐烂的女尸，再想想前几天自己忍臭喝下的那杯水，吓得当场晕了过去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一定要远离毒品，珍爱生命，另外还要多多注意卫生。